来看，都是跟你学的，这么小就化妆，长大了咋办？来，进来，来来来来来，夏一。那个姐，我收拾他，太不听话了，这孩子。你俩没一个省心的。姐，你忙去吧。啊，太不靠谱。来，你过来。啥审美呢？这是 Y2K 风，夏一。这些啊，都是你小姨初中玩剩下的。知道现在啥妆最火吗 ？Girlfriend blush， 小姨给你改妆，好吧？啊，完美！别看，别质疑，质疑小姨的审美，就是质疑你自己的人生。美羊羊仿妆，小姨，自己长得丑，关我什么事？咱俩这又不算逃课啊，你那么怂干什么？要是我小姨知道，肯定会给我开除。干嘛去啊你俩？去看漫展。听说今天有一个超火的 coser 琪琪在，我都还没见过。小姨能不能别跟我妈说？琪琪，眼光不错，要买了吗？钱够花吗？是这，小姨又给你转了点。都有都有，那我们走了。拿着，我很爱用的修丽可防晒小银伞，全波段高倍防晒，还能美白淡斑，肤感不错。姑娘家家的，要把防晒做好。谢谢小姨，给我一个。那人多，那肯定有琪琪。哪呢哪呢？小姨，妈，你别说了，就考这点分还不让人说了？你看看你考这数学，我考56分，随便填几个都比这高吧？哎，喊呗，拿个大喇叭上大街上喊。小姨，姐，你忘了你小的时候，咱妈就当街说了你几句，你就离家出走了。现在长大了，给孩子玩林语思伞这一套，是不是？还惯着他。来，你看看这考试成绩，你算算他从艺考到现在回学校过几次？数学考56分，算这孩子有天赋的。天天就知道玩。我跟你说，他要是复读了，那这些艺考完了之后，我给他补习。你忘了，我可是当年的全省理科状元。这孩子我是一天都管不了了。来，你来，你来管。一会儿下课啊，咱俩出去庆祝一下。庆祝啊？啥？考那么烂还讲？当然是庆祝你考了这么低的分啊！小宝真棒，破咱们家记录了。小姨希望你能明白哈，成绩它代表不了一切，人生是旷野，不是轨道，千万不能钻进牛角尖。你永远是最棒的。